孩子现在还跟你们一起生活吗？他现在在外面上大学了。学什么呀？学的是师范。师范啊？嗯，为了这个我们也吵架。不是学师范挺好的吗？男教师多好，怎么了？我老婆在外面听风就是雨啊。最近几年家里两件大事，第一就是4年前我们买房子嘛，啊，单位的集资建房，我的更龄短，没这个更多的选择，只有一个顶楼跟一个底楼可以选。选房子的那天我们两个一起去的，他就坐在我旁边，我还问了他，他说你做主，但是我是认为顶楼了这个视线好关系好，我就选了顶楼。这本来应该是件很高兴的事啊，选了房子拿着钥匙啊，一回到家吃个晚饭，他到下面去溜了一个圈回来，可能是听哪个朋友讲了这个顶楼的不好，回来以后就火山爆发了。本来就不好啊，我的脚不方便，那时候我们都没有考虑到这一点，所以有点埋怨的意思了也。我们去自选的电梯楼了，电梯楼要停电了嘞，怎么办？这个停电的机会，这个一年都难得碰到一次的啦。所以我就越想越生气，哦，他那个时候的选择肯定是错误的。哦，还有就是去年我儿子高考嘛，高考完要填报志愿，我们也问过他，他说这个我不等，哎，你们父子做决定就好了。等我们做完决定啊，这个录取通知书都寄来了之后，他们爱上了这个刷这个抖音。每天在那个抖音上面就刷那个什么高考志愿填报技巧，这每天就在上面刷这个栏目，所以刷完之后的我就是这个劈头盖脸，就是一头埋怨，怎么这么没眼光，那么多的好专业不选。本来就是的，高二的时候文理分科，我就建议他男孩子尽量报理科，理科选择的范围广一些，他就是不听。那个时候就是有矛盾的。哎，这不就是一对历经过婚姻磨难和挫折的夫妻幸福的生活的模样吗？你们俩今儿来这儿干嘛呀？他是每天从早到晚大事小事都遇到，我现在被他搞得都有点抑郁了。哦，我听明白了，就是第一次离婚是他提出来的，嫌你不顾家，对，是吧？对，现在你提出来了，对对对，嫌他太唠叨，对对对，受不了了是吗？受不了，你受不了我，我也受不了你呀，啊。你们单位组织家属去旅游的时候，你也不叫上我，是不是因为你嫌弃我了？现在。因为我身体呢，因为做过手术以后，您这身体到底怎么了？方便说吗？多发性的神经纤维瘤。现在没事了呗？大的方面还是没事。我哪也不带你去，那个去之前就跟你这说清了。我问了别人，大家都没带，当然我一个人也不好意思带喽。所以您这个病导致的后果就是您走路有点不那么利索。我刚才看，我说，哎，这个女士的腿怎么那个？就是这个后遗症是吧？是的。所以您接下来也还有手术？下面还有手术啊？嗯，还有手术的，大概是多发性的，长了又切，切了又长的那种，就是反反复复良性的，所以我希望他以后能够关心体贴我一点啊。那现在家里谁做饭啊？一般都是我做啊，他就是洗碗，还出去打牌喝烂酒吗？那没有了。现在他的唯一不良嗜好就是还要嚼槟榔是吧？还有不关心我了。自从他这个生病以后，本来家里做饭洗碗我都包了，但是后来他嫌我做的饭不好吃。他做的不好吃我一口都吃不下。听懂了，这不就来凡尔赛的吗？曾经离异过，因为丈夫年少不懂，后来丈夫懂了，一家人好好的生活了，妻子又病了。妻子病了，原本幸福的生活因为妻子病了性情有些变化，所以丈夫现在自己觉得情绪不好了是吧？对对对，心里难受才到我们这儿来的，是这意思吧？职场上会说。